消息，咱先来看到花莲去年发生2月初6大地震，分门喙提大楼倒去，引起14个人不幸无命。花莲地方法院一审宣判，起诉公司建筑师也有土木技师，拢判5年有期徒刑，会当搁再上诉。去年2006花莲大地震，分门喙提大楼8秒就倒去，造成14个人死亡。即摆想起来也是让人心惊胆吓。调查了后，即摆花莲地方法院一审宣判，包括建商、建筑师、甲土木技师3个人，拢判5年有期徒刑。本来应该要使用强度是4200的钢筋，却错误使用强度2800的钢筋，那相当于钢筋量不足，这个是有关建筑施工方面的缺失。地检署调查发现，建商刘英林开的北高建设公司无甲级因建商的资格，嘛无起大楼的专业技术，那为着省成本借牌来起厝，佮偷工减料，结果造成更基的强度无够。建筑师尤德英负责设计甲建造，土木技师陈正祥是伫结果计划书顶的签证，拢互检察官按过失致死罪提起公诉。本院认为3位被告都有罪，以量处法定最高刑度各有期徒刑5年为适当。大楼倒去14个无辜的人命缀咧无去，虽讲一审判3个人有罪，不过专案也阁会当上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